共同力量更强。各位我们的嘉宾，不要拍照哈，不要拍照哈，没有录影而已啊，不拍照。好吗？总统肯定一番话，海航当中特别列入我们的会场。谢谢我们国家的元首，肯定一番话，在这多年来的努力，在国际社会为国家争光，所以我们真的很感谢总统肯定一番话，每个家庭掌声不断，欢迎蔡总统莅临。我们有请总统为我们致辞前，后前来报告一句话就好。昨天总统在三军军校联合毕业典礼讲了一段话，看到国家的希望。今天听到我们掌声，看到我们这种阵容，应该是看到社会的希望。所以请总统肯定我们，热烈掌声，请总统支持。一贯道总会王保忠理事长也是我们的前人，我们韩老，还有我们康文万国策顾问，我们台中市的大家长林市长，还有我们在座的各位前贤大德，各位道亲，大家好。好。能够在一贯道总会成立30周年这一个重要的时刻，一起来参与这场感恩大会。过去30年来，一贯道致力于提倡正面的社会风气，前人们用最虔诚、最坚持的力量，印证了真理的宝贵，协助了许多兄弟姐妹走上人生的正轨。除了教化人心，一贯道也不时地为国家社会祈福。去年我参加总会举办的万民祭天祈福大典，在典礼的现场，我深刻地感受到宗教信仰安顿人民身心、安定国家社会的重要力量。道亲们也长期地投入各项的公益事业，无论是创办育幼院和养老院，固定举办孝亲活动，还是参与灾害的急难救助，种种无私的付出，让人非常的感佩。一贯道宗旨强调，管世界为清平，化人心为良善，济世界为大同。我们台湾的道亲都已经是身体力行、修持有道。当然，在这个特别的日子，我们也不能够忘记源远流长的一贯道，过去曾经在威权统治时期受到迫害，直到30年前，伴随着台湾的民主化的脚步，总会终于成立，道亲们才终于享有宪法保障的宗教信仰自由。现在，民主的台湾不会再有迫害宗教自由的情况发生。上个月，行政院处长会挂牌运作之后，我们会有系统的还原威权统治时期的历史真相，还给当时受到打压的前人一个公道。转型正义会带来真相，接着带来和解跟疗愈，这样台湾的民主一定会更坚固，社会也一定会更安定。同时，我也要请所有的道亲持续扮演社会良善的中坚力量，在台湾社会开始转型进步的过程中，
一部分的人心难免会浮躁不安。这个时候更需要一贯道的道亲们用正道来稳定人心。比如现在科技很进步，人与人之间的联系，因为有通讯软体的关系，变得很方便。也因为是这样，假讯息、假新闻容易趁虚而入，让很多人因为错误的讯息或者是操作对立的谣言而产生了恐慌。孟子说：“天下秘，源自于道。”越是虚假奉行，越是社会需要正面力道的时候，就是我们所有的道亲共同发挥的时刻。我特别请在场所有的前贤一起发挥我们一贯道道济天下的精神，让大家不会迷失在错误的讯息当中，也让更多人回到真理的轨道，一起来转正我们的社会，我们的国家。要走向安定、清平的社会，政府需要大家的帮忙，一起来努力。最后，我要再一次表达感恩与祝福，预祝今天的活动圆满成功，各位道亲身心安康，一贯道总会道路康隆，台湾社会圆满祥和。谢谢，谢谢大家。我们请总统请留会导我们的委员会。各位在座的几位嘉宾，一个国家的总统肯定一个宗教，那是我们宗教一贯道最大的殊荣。所以我们的总统要给一贯道颁一个正匾，肯定一贯道这30年来过去的前辈，现在所有的道亲全体的奉献付出。我们由我们韩荣玉理事长以及我们总会理事长代表接受，全体不断的掌声，谢谢总统。